你家的小 baby 也会打鼾吗？这是有问题的吗？让凯欣医师来告诉你原因。记得按赞并收藏，并且要多看几次哦。其实小 baby 打鼾是很常见的，主要如果不是病态性的话，有以下2点原因。第一点，小 baby 的呼吸道相对比较小，睡着的时候如果是仰睡，会因为肌肉放松而让呼吸道相对更加狭窄，就容易有呼吸道的杂音。第二个就是小 baby 因为容易有溢奶的现象，有时候溢奶并没有溢出嘴巴，而是在喉咙附近的部位，这样也容易让呼吸有杂音。这些问题随着婴儿长大就会改善的，不是打鼾，也不是感冒有痰哦。你家的小孩也曾经有过这种现象吗？可以留言跟大家分享哦。我是凯欣医师，为您守护全家的健康。